啊，携手记者一个没毛病啊，这是一个河北唐山分子机修荣耀8X，然后故障为 WiFi 信号弱啊，我们大体检测一下。好，我们看可以看到修到的 WiFi 信号非常少，而且信号也非常弱啊。这是我店里面的啊，店里面的稍微好一点，但是我店里还有个 5G WiFi 啊，它收不到 ，5G WiFi 直接收不到。啊，接下来我们给它检测维修一下。好，我们把这个后盖打开啊，因为它这个是在当地拆过啊，但是在当地拆过是修什么啊，我不太清楚。我们把所有的螺丝拿掉，看一下主板。好，我们细细的研究一下啊。然后我们研究一下主板，发现这里啊，这里有敲起来啊，应该这手机是摔过的啊，但是它不是进水啊，因为防水表没有变红，这手机有可能是摔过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把这个主板拿下来检测。好，这个主板我们已经取下来了啊，我们把这个罩子拿掉啊，这就是这个 WiFi 芯片啊 ，HI1102， 发现这边上这个屏蔽罩啊是变形啊，全部凹陷下去了啊，可能它的故障可能就出在这个 WiFi 芯片上啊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对这个 WiFi 芯片做一个更换啊。好，这一步我们把旧的 WiFi 芯片取下啊，把焊盘拖干净，然后我们准备好一个之后新的 WiFi 装上。好 ，WiFi 芯片也焊接好啊。接下来我们装机测试一下。好，手机在开机了，我们等待进入系统。好，更换那个 WiFi 芯片以后，我们发现信号非常好了啊，而且基本都是满格的啊，非常的 OK， 然后收的也非常多啊，这个故障就完美解决了啊。好，就拍到这里啊，等待装机就可以了啊。双击加关注，有需要修手机的主页加我微。